哎呦，真是笑的眼睛疼了。你们有过这样的体验吗？其实有时候真是能笑的眼睛疼挺好的。我也好久没有这样了，跟大家一起愉快的互动互动，笑的流流泪，找回儿时的童年的自己。小时候我记着跟我弟躺在床上，那时候广州、广西有亲戚嘛，来我家做客，小女孩妹妹，小妹妹说了个顶呱呱，给我俩笑的呀！我跟我弟在床上笑了一下午，笑得流泪。小妹妹说了个顶呱呱，顶呱呱，我俩就笑，啥玩意儿顶呱呱？我去，笑了一下午，我俩笑在床上打滚儿，你知道吗？那时候小时候还没上小学，还没上小学呢，应该是。啊，可能上小学了，因为我弟都大了。哎呀，俩人笑在床上打滚儿，顶呱呱！哎呦，啥玩意儿顶呱呱？你说来了，我说呀，顶呱呱！哎呀，啥玩意儿就顶呱呱？